大家好，我是王哥。龟之夜鬼话连篇，台湾一个最早的灵异节目，它在西元的1991年开，当时呢掀起了一股风潮。我们知道的红衣小女孩、人面鱼都是从那边出来的。更有趣的是，这个节目里面会请一些来宾分享他们的鬼故事，跟大家讨论的这个节目开未来的第一集灵异主题阴阳眼大姐，然后不少跟我说他有阴阳眼的人，或是我也带过一些阴阳眼的人去探险。那每一个人对鬼的形容或多或少都会有一点不同，但是呢，这个节目它却一次把10位左右的阴阳眼人士全部聚在一起，我们就来带大家看看跟我们认知的是一不一样。节目里面呢，第一个看到的是这个西哥，他在这个时候呢，竟然是以陈博士的身份登场。什么事啊？大哥你好。好，大家好。虽然说科学到现在没有办法证明有鬼神，但是也没有办法否认。那不管怎么样，至少我们心中有鬼神的话，人就比较不会乱搞。更有趣的是，原来他的太太詹玉琴就是一位阴阳眼人。第二位是我们的家具，他从婴儿时期就看得到鬼。他妈妈最印象深刻的经验是某一次他在厨房对着空气说话：“你小朋友，你在跟妈妈说什么？请妈妈说好了。嗯”他婴儿的时候，我常常发现他眼光哈，会这样对着东西这样不定的这样看。可是他那个就好像我们在看人的时候，顺着他这样子走，不怎么在意。可是，一直到他跟人家对话之后，我才开始，哎，怎么会这个样子？你知道吗？聊什么？聊什么？就有一次我在做菜。然后他在饭厅那边，我想我们家没人呢、啊，他在跟谁讲话，还对得津津有味，你知道吗？我说李家俊，你在跟谁讲话？我在跟叔叔讲话。我说哪里有叔叔？他说在这里啊。我说我心里就这样，不会吧？后来我说好，那你跟叔叔讲说妈妈在找他，叫他来说妈妈要跟他讲话。然后过一下我也没反应，因为我也看不见呢、啊。然后他就跑过来跟我讲。你不是叫人家来吗？我说在哪里？他说他在你旁边啊。我说太离谱了吧？那你跟他讲说妈妈看不见，你跟他说我们也要吃饭了，你叫他回家了，他就转头对着那个地方说：“我妈叫你回家，我们一定要吃饭了。”然后过一会儿说：“啊人呢？你不是叫人家回家，人家回去了啊。”这个经历呢，曾经我的朋友也有跟我分享过，他跟大家分享。更有趣的是，这个家具他还一直时不时的看向天花板，视线一直乱飘，仿佛有什么东西在盯着他一样。第三位玉娟从小一直都看得到，过他是小三之后验证他看到那个东西，原来一般人都看不到。第五位吴祥鹏跟陈德前，这两位我个人觉得就蛮酷的，因为他们的类型是后天型阴阳眼，像梦是在他某一天父亲的丧礼上面得到。陈德潜呢是在日治时期考日学考试的时候落榜，心情不好，所以去海边，因而得到。不用，请坐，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，不好意思。因为啊，给我家全家每个礼拜有团聚的机会，谢谢。因为我上有父母90岁，下有子孙呢，他们都自己都觉，因为我是生7胎，八个孩子，10个孙子。他们说先感谢，谢谢陈伯伯，不好意思，我太客气了。结果实在是啊，15岁的时候之前都没有看到什么叫做梦境没的。后来因为日本时代对台湾人很亲，他那个日学考试分2种，每一个学校我那个是考连年2年的都录不录取，为什么？第一次榜上报纸有人名字，口述淘汰，你台湾人嘛，很红运。所以我第二次有一天呢、啊。想不开呀、啊！突然间看到我父亲做手术，安慰我说：“儿子，不幸连2次考试，考不起基隆中学跟建国中学人心。”啊，我看了、想不开。忽然有个女孩子，不要紧的，我带你去安乐死。我不懂什么叫安乐死的，一看才看到，你是不是阿碧啊？就是我的房客的跳海死的那个，他跟我讲了，我就跟着他走走一路。我一直让后然后跳海重新来啊，人生啊，就这样子，我就想不开，跟大家，那个城隍庙跳进去了。后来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有个堂叔跟我救起来，我就又开始就朝着美人的，这样子。
也说没牙齿、没脚踝、没脚底板。詹雨晴说不一定怎么样死就是怎么样。先生说没脚踝、没牙齿、半透明的。玉娟说只有半身。方志明说只有头、眉毛长、没有眼睛，然后嘴巴总是微笑。玉向峰说是长得像以前将军的样子。对，我个人是觉得有点长得像蟑螂。玉娟说她的第一次经历呢是在餐厅遇到这只鬼，是她还在人间轮回，想要等她投胎转世再次的出生。我去吃饭的时候遇到的，然后餐厅在餐厅遇到的，他在那个老板的那个周围这样子转着，只有半身，但是拿一把黑衣伞，呈现得非常的清楚。那个老板都不知道。有说话？有，后来他告诉我说他要来出，就是要等出生这样子，投胎就对了。那后来那个老板娘真的怀孕了，现在已经快死了。庄志明的遇到的鬼是在路前，就看到他。他是长得，他给我看到只有他的头部而已。那他的头部是，他头部非常蛮长、蛮瘦长的，然后眉毛非常的长，然后看不到他的眼睛，那鼻子小小的，然后嘴巴也是非常的大，然后他的嘴巴都是永远这样微笑。然后后来那我就入伍，入到军中之后，他就一直陪伴我两年，直到说我要退伍的前一天。他来告诉我，说他不能再陪我了，然后他真的很舍不得，真的很舍不得我，然后真的没有办法说再继续陪我。然后那时候我看到他流泪，可是还是没有看到他的眼睛。那他是没有说他是你的谁？那后来我在当兵休假期间，我去问了那个司机，然后他跟我说他是因为他。跟我前世那个情未了。然后陈德潜呢，那个鬼是一个日本鬼，在早稻田附近的小神社。六号陈德潜，大家好，我就是日本鬼啊。40年的事情，我刚台大毕业之前呢、啊，已经那个日本留学的手续办完，但是要雇一个相关地籍回来到日本去，日间做贸易商的老板，晚上去上。那么有一天，在日本我从来没有女朋友啊，要经过一个。那个什么，新宿，就最重要的新宿的后面，那个早稻田的宿舍，有个小小的神社，经过那边啊，刚好是那个财宝和尚，吹点一亮的时候，我看到就他说在天，哎，王姐，金刀线，我叫我的日本姓名，我台湾说不能打。我在听，哎，一直牵着走，我看到前面那个，他有个朋友，一下子跑到这里，一下子他引起我注意的，说哇，这怎么有个这么漂亮的呀？我说会不会碰到我？他说我现在呀、啊、有苦要拜托你。那我说我是外国人呐、啊。他说你结婚了没有？我说啊这邀你来有，我说我结婚了有个上海生孩子。他说那你今天外国人嘛，我要拜托你啊，我管东西呀。我真的爱莫能助，我是外国人，是中国人这样讲的。他说啊，水面线，彩虹妈妈，再见。昨天晚上就碰到了，40年没有见到。昨天晚上就是因为下大雨呀、啊，我们三个人坐一排车子，一切都没有看到，下大，啊，在台北现在嘛，到七点多公里啊，下大雨，忽然后面跟我的听到线路好像，很听得很熟的，又看到他，他才去，你好了。我要保佑你，你有困难我要保佑你。讲好了跟我再见一下就看不到人了，但是我掉下来，多高啊，保佑你啊！啊，在南二就全部都衣服都换了。昨天啊，对，马小姐有看到吗？一起坐吧。啊，付钱乘了，这一下来他们没有看到他们。马小姐跟吴小鹏先生，你们三个人一起坐计程车。对对对，我40年没看到他了，他还要跟我听道歉。你有什么困难我要帮你。突然这样摔一下，我吓一跳。他跟我妈。帮忙我摔倒要帮忙，真的是。可是你们没有看到这个小姐，没有。他没看到，我看到。我就怕了，或者是他说你放心了啦，你从来没有人跟我记得。小孩家俊呢说，最常遇到鬼的地方就是地下道。这地下道我就有点怀疑，是怎么？你妈妈？他是怎么样？他可能看到了，如果比较正常的哈，他会觉得是跟我们一样。但是他很多地下道，几乎五个有三个他不肯走。哦，他小弟弟不走。他不走，他会跟我说，里面有好多嘎嘎。那我的观念是嘎嘎可能是什么虫啊、蟑螂这之类的东西，那每
没有啊，哪来的？他说有，里面好多好多。我说不会吧？后来我想，哎，是不是那一方面的东西？我想那就不要走好了。可是有的时候不过那个地下道，你没办法到对面去啊。你不能过马路。对啊，那我就说好，那我抱你好不好？他说好。他只要一到上身上之后，就整个头塞在这个里面，他一定不看的。等到过了之后，他才起来。但是要再过的时候，他就得走了。所以统称叫嘎嘎，哎，不一样的叫做嘎嘎。家里的叔叔阿姨是叔叔阿姨，那嘎嘎是嘎嘎，嘎嘎就是地下道。对，有哪几个地下道？可以听听看嘛，对啊，就有就是台北市东区吗？在最明显的是在板桥的地方，板桥那一带。对，哦，不能讲太清楚，那边居民。但是那边好像已经改掉了，他那个铁路那边已经改了。詹玉琴的时候高速公路最多，很多时候开车都很怕直接撞过去，坐他车就常常的尖叫。陈大概你有没有特指定哪一个路段吗？没有。所以如果你今天从台北开车南下，你就一路都看到。会啊，会看到。一路啊。所以我开车有时候很担心，要是真的人，我真的会撞上去。有站在中间的吗？有啊。那你直接开过去。还指挥啊？嗯，还有交通警察指挥。这叫陈大哥开就可以。所以他开车，我有时候会叫刹车啊。他又什么啦？他每次他开车我都呱呱叫。听完他们的说法呢，真的发现每个人对于鬼魂的印象都有不同的经历。我个人认为，所有听过这些阴阳眼讲的人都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他们至少都还是跟我们人一样，某部分方面他们是有意识的，是可以跟我们沟通的，而且长得也是，就是还是有人的特征。那我个人呢，也蛮好奇，不晓得这些影片中的这些人，历久有多年到现在过了二十几年了，过得怎么样呢？不管这些是真的是假的，至少都带给我们的生活更多更丰富的想象，因为这不妨也不是一件坏事，对吧 ？OK， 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可以帮点赞、按赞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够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Kids Creators at Taiwan 是为台湾新媒体创造者打造全新平台。想多了解 Kids 的话，就下载 Hami Video App， 进入 Kids 网红馆吧。